中方支持安理会根据联大决议的要求，尽快重新审议巴勒斯坦加入联合国的申请，敦促有关国家不要继续站在国际社会、国际道义和人类良知的对立面，不要再为巴勒斯坦加入联合国设置障碍。 双方计划在 COP29 期间举办第二届甲烷和非二氧化碳温室气体峰会，并期待中美地方气候行动高级别活动于5月29日至30日在加州伯克利举办。这里应当指出的是，美方一边表示愿与中方加强应对气候变化合作，一边大肆炒作所谓中国新能源产能过剩。 扬言将对中国电动汽车、太阳能产品等加征高额关税，这种自相矛盾的做法，不仅同中美元首旧金山会晤达成的合作应对气候危机的共识背道而驰，也将损害世界经济绿色转型，破坏全球应对气候变化的努力。我们敦促美方，不要一边修路一边挖坑，切实为中美气变合作和全球绿色转型。 创造有利条件。你提到的相关言论纯属恶意抹黑之词。如果是一家客观的媒体，我想大家会发现，生活在海外的中国公民绝大多数都对祖国的发展壮大感到骄傲和自豪。 菲方对中方的指责毫无根据，纯属造谣。近一个时期，菲方多次散布谣言，蓄意抹黑中方，试图误导国际社会，这种行径是徒劳的。我们敦促菲方停止发表不负责任的言论，直面事实，尽快回到通过谈判协商、妥处涉海分歧的正轨。 我不了解相关的情况，但我可以告诉你的是，中国是法治国家，任何人触犯法律都应受到法律制裁。同时，中方依法充分保障被告人及服刑人员的各项合法权利。民进党自2016年上台以来，拒不承认"九二共识"，顽固坚持台独分裂立场，导致台湾地区参加世卫大会的政治基础不复存在。 见此，中方决定不同意台湾地区参加今年世卫大会。这一决定有充分理由和坚实法理依据，既是为了维护一个中国原则，也是为了捍卫联合国大会及世卫大会相关决议的严肃性和权威性。一段时间以来，民进党当局和个别国家蓄意歪曲挑战。 联大第275号决议，炒作所谓台湾地位未定论，鼓吹支持台湾参加包括世卫大会在内的联合国系统多边论坛，误导国际舆论，挑战国际社会一个中国的共识，这种践踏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开历史倒车的行径，绝不会得逞。民进党当局和部分国家声称。 不让台参加世卫大会将导致国际防疫体系出现缺口，并以此为借口鼓噪支持台有意义的参与世卫组织，这完全是政治谎言。中方劝和促谈的不懈努力得到各方的积极评价。本轮穿梭外交期间，各方都对当前冲突局势可能进一步升级表示担忧。 都认为，当务之急是推动局势降温。各方也普遍赞同中方就呼吁局势降温提出的以下主张：一、呼吁遵守为局势降温三原则：一是战场不外溢，防止战火烧到第三国，防止第三方卷入战事；二是战事不升级，不得使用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特别是核武器与生化武器，反对攻击核设施，防止核灾难，不攻击平民。 三是各方不拱火，避免采取任何不利于停火止战的言论和行动。二，对话谈判是解决乌克兰危机唯一可行出路，冲突当事方应为恢复直接对话创造条件，推动局势降温缓和，直至达成全面停火。
三，加大对相关地区人道主义援助，改善人道主义状况，防止出现更大规模的人道主义危机。冲突当事方应避免袭击平民和民用设施，保护妇女、儿童等冲突受害者，尊重战俘基本权利，支持冲突当事方交换战俘。四，反对使用核武器和生化武器，防止核扩散，避免出现核危机。五，反对武装攻击核电站等和平核设施，各方均应遵守核安全公约等国际法，坚决避免出现人为核事故。六，共同支持国际能源、金融、粮贸、运输等合作，共同维护油气管道、电力能源设施、海底光缆等关键基础设施安全，确保全球产业链供应链稳定。各方同意继续保持沟通协调，同时欢迎国际社会支持推动局势降温的努力，共同为停火止战、劝和促谈发挥建设性作用。Are we some of the issues we'll be discussing?